有朋友说我好久没吃卷饼了，进厨房一看，正好有他爸炒的土豆丝儿，又找着一把快烂了的韭菜，再把我泡了5分钟的粉条子煮一下。我说让他爸给我留半盘子，他一听我要卷饼，这家伙的没舍得吃啊。锅里放油、酱油，有条件的话，这时候放点肉末、葱花。我直接放点酱油、大酱爆个锅得了。煮好的红薯粉条倒里之后，添一点点汤，省着吃着吃着坨了。蔫巴的韭菜。盐我也不放了，自己摊齁吧，稍微扒拉一下就出锅，要不韭菜该塞牙了。顿顿再来点木耳，清理一下肠道垃圾。就这焯木耳这锅，把金饼放里，带着袋儿就行，袋儿食品级的，没事儿。放酱油、醋、辣椒油、蒜末，一拌。有香菜再放点香菜更好。只要一看着土豆丝和葱，我这脑袋上就飘饼，自己烙来不及了。上冰箱里翻出一袋金饼，吃一张撕一张也行，家要有人吃饭就全都叠成三角形码在盘子里，卷肉卷菜都不错。煮了一块腊肉，这个是我买的，我自己做的，还在窗户上挂着呢。撒2包六婆烧烤料，吃完去他奶家。我本来寻思随便做点，吃完就走，只要有卷饼和菜，这一整就像大餐。无论吃啥做啥，只要是合胃口的，就感觉成香了。终于到了我最喜欢的环节，开吃。吃饭了，那边光线不大好。我就换了个地方，这是夕阳吃的。啊，坨了吧？貌似我这麦没插上啊，一点也不拢音。看网上人吃腊肉老馋了。哎呦！你忍着点，别咔咔的。还叫馋肉的人来了一块儿，就解馋了。香是香，但是也腻啊。快手抓了啊！我特意搁了它，要不啊，我就知道它得坨。等我把那个你要整完赶紧吃还行，不然直正就坨了。我虽然咳嗽，但我一录视频能忍住。你忍住啊！包粉条吃好吃。妈，少来点，就这样式儿，2个饼就卷进去了。
我原来总是觉得土豆丝儿什么豆芽，你们也试试卷粉条，木耳也放了一点，快真香！那腊肉肥的地方香。我天天这么吃，几天就得吃成猪腰子了。哎，换个角度，这个还得是炒菜吃。看雷，哎呦我的妈，挺腻呀！我阳之后就感觉胃亏肉，然后我就呼了一块，让我倒了，吃完一顿能挺好甜。买这腊肉我可吃不了了，再吃就上头了。你也忍不住了，我看。哎，我昨天这个打喷嚏流鼻涕啊！昨天我在新疆洗澡去了，我好像一出去一见风就打喷嚏、流鼻涕、咳嗽。没了，就剩点腊肉了，吃饱饱的。出门之前必须得吃饱饱的。冒了。
这还吃不完了啊？去奶奶家的时间是多长？就是今天啊，我是吃不完这个再放袋里，放冰箱里冻上。现在都中午了，早上都没吃饭。这次去奶奶家的时间有多慢？国妈，我不是说车，然后开的多。我开车就慢。谢谢你们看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关注我，谢谢你们，再见。自从阳了之后还没洗澡呢，昨天下午领着新阳去把澡洗了，感觉家里太冷了，去澡堂子洗能暖和点。洗澡洗头一定要做好保暖呢，洗完出来这天都要黑了。这孩子帽子也找不着了，给他戴的我的帽子。洗完澡真是一身轻松啊。新阳说饿了，来个面条，他的是炒面。我也饿了，云里雾里的吐了个面条。吃啊！吃完了再出来都黑天了，这一看真是要过年了，小彩灯都挂起来了。到家之后我就打喷嚏流鼻涕呀，我现在都总结出来了。我现在只要一下楼一出来就打喷嚏流鼻涕咳嗽，不管捂的多严实都是这样。信阳倒挺好，啥症状也没有了，这阳了也好久了，也不知道啥时候能恢复成一个正常人，不知道跟那个有没有关系。有没有关系？我都赖那个小病毒给我毒的。没这个病毒的时候，我也不咋感冒啊。你们现在都好了吗？一定要保重身体啊！愿你们都百毒不侵。明天见。